思想你恩典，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们拍子可能要改一下啊，但是这样也是可以啦，这样唱也是不错啦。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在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赞美敬拜你，你是我心灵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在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神，我要敬拜你。咱唱台语的哦。我上帝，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地爱你，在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我乐敬拜你。你是我心灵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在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上帝，我要敬拜你。好，咱来看后面哈，305首，那双看不见的手，隔壁页哈。虽不见你，触不到你，但是我在对我的语，抱歉，哦，主耶稣，哦，主耶稣，我深知道你一直就在这里，是你的手，定恒的手，忠心不违我那破碎的心田，是你声音温柔话语，再度填满我心灵中的饥渴。好，我们一起在上帝的面前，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我们谢谢你，当我们再次聚集，我们相信你有那双医治大能的双手，一直在对我们做医治的行动。当我们每一次来到神你的面前，我们恳求神你的灵充满我们的心，帮助我们，让我们更明白主你的心意，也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活出更不一样的生命，是丰盛的，是得蒙祝福的，是喜乐的，是平安的生命。我们在你面前献上我们的感恩，也继续向你恳求，愿主你带领我们每一次不管在荧光幕前，或者在现场的实体的聚会当中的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一起透过神的话语来教导我们生命的功课。谢谢主，我们再一次将以下时间交托仰望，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们。好，大家平安。我们一起来看
好，我们今天非常高兴哈。那个可能玉兴有你有圣经吗 ？OK， 你是那个电子圣经哈。好，我们楼上哈，那个承恩你要不要看那个书本的？要不要？玉兴，我们楼上3楼有。真的吗？好 ，OK。好，我们一起来看哈。我们手边来，我们一起来看马太福音第26章。好，26章，玉兴会翻啦哈。OK， 知道哈。26章36节，我们今天一起来看36节到46节就好。26章36节哈，客西马尼园，这个耶稣要即将受难的时候哈，来，我们请那个弟兄念偶数节，然后姐妹念奇数节，好，来，弟兄先来哈，来，耶稣同门徒来到一个地方，名叫客西马尼。就对他们说：“你们坐在这里，等我到那边去祷告。”于是带着彼得和西比泰的2个儿子同去，就忧愁起来，极其难过。便对他们说：“我心里甚是忧伤，几乎要死。你们在这里等候，和我一同警醒。”来到门徒那里，见他们睡着了，就对彼得说：“怎么样？你们不能同我警醒片时吗？”26章。免得入了迷惑，你们心里不然愿意42节。第2次又去祷告说：“我父啊，这杯若不能离开我，必要我喝，就愿你的意旨成全。”又来见他们睡着了，因为他们的眼睛困倦。耶稣又离开他们去了。第3次祷告，说的话还是与先前一样。于是来到门徒那里，对他们说：“现在你们仍然睡觉安歇吧。时候到了，人子被卖在罪人手里了。起来，我们走吧。看哪，卖我的人进了。”好，今天我们一起看这一段客西马尼园的故事哈，也就是耶稣。我们上个礼拜讲到你可以稍微看一下36节以前的，好，就是第31节。我们知道耶稣他预言，他跟彼得说他就对他们说，这个我复活，都是说彼得说，不会啦。那个众人虽然都会因为你的缘故跌倒，但是我不会跌倒。他就很这个做刚强壮胆的跟耶稣讲，跟他的老师讲，老师不会啦，我不会像你所讲的那样啦，好像我们都会四散，好像我们遇到灾难我们都会散开了，不会啦，我一定跟随你啦。可是耶稣就说34节，你们看一下，我实实在在告诉你彼得。今天晚上这个鸡在叫以前天要亮之前你一定会3次不认我。彼得说：“我就是必须和你同死，也总不能不认你这个讲得很做水鬼但是呢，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人的本性如何透露出来。那我们知道耶稣他只要遇到任何的不管是他安静的时候，遇到困难的时候，耶稣总是会做一件事情，叫做什么事？祷告。就是一定都会透过祷告。所以呢，我们要知道，耶稣他在我们今天所看的圣经节36节，耶稣同门徒来到一个地方，名叫客西马尼。什么是客西马尼？
客西马尼是耶路撒冷城外的1.2公里处一个橄榄园。那这个时候是晚上，他就对他们说你们在这边坐着，等我到那边去祷告。好，等我到那边去祷告。于是呢，他是对谁？他是对所有12个门徒讲说，你们都先在这边坐着，好，我去那边祷告。耶稣也没有讲你们在这边坐着要干嘛。但是耶稣他其实已经开始在知道他们可能也不知道他们要干嘛。那耶稣可能也会觉得跟你们讲要做什么，你们也不见得会做。那后来呢，在第37节，于是就带着谁？彼得和西庇太的2个儿子。西庇太2个儿子是谁？雅各、约翰。好，雅各、约翰。所以你要记得，彼得、雅各、约翰可以说是耶稣的得意门生呐。非常核心同工。所以你去看那个使徒行传雅各跟约翰，也就是当时门徒里面开始受逼迫的时候，也是在那个时候，雅各、约翰先在整个的门徒当中。所以你去看使徒行传，就会想到雅各跟约翰。所以我们知道耶稣他对这3个人有特别的不一样的身份的认定。所以呢，我们知道耶稣他进客西马尼园，然后就叫了门徒12个门徒，说8个，那8个所有12个都先讲，你们先在这边哦。然后现在我要带着彼得跟雅各、约翰来，你们跟着我走，跟着我走。然后呢，就带着3个一起去了，去到他祷告的地方。然后呢，就跟他们讲，就忧愁了起来，极其难过。你们有没有想过耶稣为什么忧愁？来，大家来讨论看看。而且耶稣极其难过，为什么？我们在看圣经一定要了解，不是单纯了解说耶稣做了这件事情，发生了这件事情。我们要了解这段话在讲什么，到底耶稣的心情是什么样的心境？他带着彼得跟西庇太的2个儿子同去，然后就忧愁起来，极其难过，便对他们说。你们觉得这个忧愁，耶稣忧愁跟难过，是因为彼得、约翰跟雅各吗？应该不是吧？好，那我们后面他说，便对他们说，38节你们看我心里甚是忧伤，几乎要死。你们在这里怎么样？等候，和我一同怎么样？警醒啊！所以告诉你，只要你是耶稣的同工，只要你是教会的同工，你就好像这3个彼得、雅各、约翰是特别被拣选的。那耶稣一定都会教导我们要做什么事情。你们要等候，你们要怎么样？警醒，要跟耶稣一同警醒。所以做上帝的工人我再讲一次做上帝的工人，做教会的同工、长职同工，我们一定要做一件事情，态度、生命一定要学习，叫做等候。第2个要警醒。如果你不懂得等候，你的情绪脾气啦，很多方面都很容易就怎么样，会有征战。人跟人，你跟会友啦，跟他们会友啦，他们教会所发生的代志，你一定会发现你的情绪反应很快就会暴露出你的弱点。所以呢，我们可以从这边看出，彼得、雅各、约翰他们被耶稣特别的带去跟他一同警醒祷告。可是呢，耶稣他讲到一个很重要，为什么他心里忧愁起来，极其难过？为什么？我们知道耶稣要做什么事情啊？讲看看，大声讲没关系，都讲，不要怕。第一个，前面我们知道26节前面嘛，14节有没有谁出卖他？犹大嘛。你想看嘛？有一个老师带3当带了3年他该讲的真理、爱，该讲他来的目的，结果他被自己的学生犹大出卖了。那个心情是非常痛苦的，因为他觉得到底他来这世上，他该说也做了，他的父神也要他该做的，他也都去行了。可是他知道现在他的日子已经越来越接近了，所以他心里面会忧愁啊。
他的忧愁是因为他要担罪、担当罪嘛，对不对？我们知道耶稣他为我们钉十字架，然后流他的血，我们说流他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那我们知道这个十字架是什么？是罗马的刑具哦，犯人必须要钉在十字架上的。所以这个十字架的意义就是说，耶稣他没有罪啊，他没有犯罪啊，可是他为什么要被钉十字架？因为他要为我们世上的人的罪洗净我们的罪，这就是父神他的父上帝所托付给他的旨意跟心意。所以今天我们看这段圣经节客西马尼园，我牧师期待我们大家一起重新来思考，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的耶稣时常在为我们，为当时候的门徒，也为当时候的人，一直在处在一个你们到底知不知道我在受苦啊？还是你们一直还是在享受那个乐趣啊？来到教会的乐趣啊？来到教会是有乐趣的，但是我们是否能够一样跟耶稣一样，是付上代价，是为了传福音，是付上代价的辛劳啊？懂我意思吗？这就是耶稣他来的目的，跟我们在认识的信仰的中心价值。所以呢，我们要重新去思考，为什么耶稣他会忧愁，极其难过，因为他为我们担的罪而离弃了神。注意哦，他担我们的罪，为什么会离弃神？被出卖嘛，对不对？我给你付出3当的时间，让你抓你，结果还被出卖呢？那是不是他付上了很多的代价？可是结果好像怎么样？我是不是有做的不够？是不是做的没有符合我的上帝、我的父神所托付的心意？所以他会忧愁啊，懂我意思吗？就好像牧师牧师会不会有时候也会忧愁？会。我的忧愁就是什么？当牧师该说都跟大家说了，可是我们还是同样在犯同样的错误的时候，我会不会担心？会。跟我们的孩子一样，我们的孩子如果你跟他讲了，可是他还是做错。你知道你的父母亲会多担心吗？这样懂吗？懂吗？好，所以我们要懂得知道到底上帝的心意是什么。所以耶稣他本身是为我们担当那个罪，而担心我们离弃了神。好，他为此而为忧愁。然后他后面就说38节，便对他们说：“我心里甚是忧伤，几乎要死。忧愁啊，忧伤到要死哈。你们在这里等候哦，和我一同警醒哦。”好，我觉得这是一个肢体的关系哈。我们一起来看一段圣经节哈，《哥林多前书》第12章25节后面，往这边，《哥林多前书》12章25节，马太、马可、路加、约翰使徒、罗马。帮他带他。哥林多前书第12章25节，12章25节。好，我们先从24节一起看好了。我们从24节一起看哈，翻到了吗？好，翻到了哈。我们俊美的肢体自然用不着装饰，但神配搭这身子，把加倍的体面给那有缺欠的肢体，免得身上分门别类，总要肢体彼此相顾。这里保罗讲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说我们的身体哈，上帝给我们的这个俊美的肢体啊，自然用不着装饰啊。所以牧师也讲过以前我很喜欢打扮，做很多打扮装饰。后来我发现，其实人不需要特别去打扮这一些了，就是圣经里面这里所讲的那一句话。好，我们自然用不着装饰，是因为上帝给我们的这个肢体，就好像我们的教会一样。好，我们的教会彼此能够成为美好的配搭，就是因为我们彼此都是肢体关系。25节说什么？免得身上分门别类。所以有些时候我们要帮助我们的信徒，包含我们自己本身，
我们为什么要彼此互相帮助？来看我家，没看，为什么咱爱互相彼此帮助？为什么基督徒要帮助基督徒，要帮助别人？讲简单一点，为什么人要互相帮助？好了，传福音不是肢体连结啊，我们是肢体连结在一起。才讲的叫肢体的关系啦，了解无？你才上，你敢会甲倒手讲，你甲你了啦？敢没？不会吧？左手这边在痒，你甲你了啦？我们右手也要到了，哈，了解我意思吧？不到腰，肚子饿了，赶快啊！拿左手拿碗，右手拿筷子嘛，肢体嘛，这叫做互相啊。所以基督徒在教会里面，当我们看到有人他有难过，他伤心受伤了，我们一定要主动。所以刚刚牧师我们看到谁？有人来了，有人有需要椅子，大家有没有反应呢？懂不懂？是看起来大家好像反应还不够牧师要提醒各位其实这就是一个肢体关系。所以我们再翻回来，耶稣说和我一同警醒。我觉得我们人跟人之间的生命、信仰、生命关系，需要用警醒的心，你就会知道怎么彼此相爱。如果你没有警醒的心，我告诉你，你说你有爱心那种给，了解吧？都是做给人看的。所以一颗警醒的心会帮助你如何学习去关心那一个需要的人。所以牧师想要给咱提醒我们的教会一定要变成是一个什么？要有爱的教会。要怎么做？我们教会现在最近正在提倡叫做互助，怎么样？酒后招待的关系啦，招待啦。所以那个播完兄最近安尼招待这个咖啡的部分无人要啉，等下营业的时阵要安怎办？我会记得教会有哪是有人要啉咖啡的呢？拢无人要啉。其实毋是安尼。咱通常是安怎？咱爱想讲，咱有要去甲因讲无？了解我的意思无？有甲招访来问嘛来，咱通常问的时阵会安怎问？你有要啉咖啡无？对无？但是我会安尼问，我袂安尼问。我会讲来，秀丁丁了，来，请你留落来，陪我做伙啉一杯咖啡。无要紧，无要紧啊！你陪我做伙开讲一下，了解我的意思无？陪我做伙开讲一下，咱来开讲一下。其实这就是方法。生理人有人在做生理你看伫我今日经过延平市场，看到一个阿嬷，伊坐伫这个红灯车顶骹，伫遐咧卖菜。我看迄阿嬷伫遐咧耍手机啊，我心内想讲，我是坐伫遐咧卖菜的人我会安怎做？我会伫遐每一个红灯车顶人停伫遐停红灯车顶，我会讲一句：买菜无？好食的我的菜是什么菜？我的菜是安怎样？了解我的意思无？所以不管，是。对。保完兄伊讲到一个重点，牧师的意思叫做招呼。重要毋是伊要啉毋啉啦，所以咱教会，我甲恁讲咱要安怎搁较侪含信徒的性命会当有交陪的机会，在伫咱家己有心想要含一个人建立关系无？如果咱伫家己的教会、家己的厝内，咱家己人都无啥想要讲话你是要安怎出去外口面讲福音？迄是无可能的。甚至呢，牧师来讲邀请你讲好啦，莫讲咱出去外口甲迄个微信者毋捌这个福音的人传福音，干那你厝里的亲人，咱就讲袂落啦。所以牧师鼓励咱，其实听好一同警醒，有很多的肢体的关系是耶稣咧讲起的。但是呢，咱对39节，耶稣他就稍往前走，俯伏在地祷告了，他就祷告了。我的父啊，
倘若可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好，39节，这个杯是什么？这个杯代表的是受难，是死。好，36节，哦，39节，我说错，39节。好，耶稣说：“我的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好，您看我刚刚这句话哈，倘若可行，耶稣的心态是什么？我一开始嘛想，看播完听你想的赶快，干嘛耶稣干嘛嘛？耶稣好像是说哈，倘若可行，他可不可以不要再担这种好痛的痛苦？其实不是，不是。倘若可行，代表一下。倘若可行，其实是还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因为现在这个方法让我觉得让我感觉到我好像离开你，我离弃你了。因为我忧愁，他们并没有真正的了解我来的目的。我来的目的，父啊，你爱我来听因，甲因讲，我就是你的囝儿。上帝，你听因，但是因无接受啊。我忧愁这一些啊，那还有没有其他办法？他其实忧愁，他其实不是为了怕死哦。注意哦，耶稣伊该靠，我感觉耶稣伊袂惊死呢。伊行这条路吼，较有可能惊死。哈，嘛毋是，啊，若要拖那久的，伊就是惊死啊，惊即马是要死嘛，敢毋是？这意思有点是讲咱人的一款哦，因为啥呢？伊嘛是人啊。哎对。但是哦，你有看到无？脆弱的那一面，但是为什么耶稣后面会有那一句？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我觉得哈，是，这是一种的讲法。但是牧师的看法是咧讲，其实圣经的解经吼，有足侪种的解法。但是呢，我感觉耶稣这个方法更较无共款。因为过去牧师跟咱共款，是认为讲，伊嘛是人，伊嘛是有伊的软弱。但是我后来再好好去灵修祷告，我发现说，他的忧愁极其难过，然后他又希望这些门徒能够一起跟他一同等候警醒祷告。可是这些门徒并没有，你懂吗？因为第一个，他前面遇到了背叛，然后接下来他又遇到了这些。他又把8个，他并没有把12个门徒带在身边，你们坐在这边一起跟我一同警醒祷告。他又把他分了3个人出来，所以我觉得耶稣他的极其难过，他觉得他付上了这一些，我行这条路，我行这条苦路死啊吼，唔知有价值啦无？你了解我的意思无？伊会感觉讲，敢有其他的方法啦，敢有其他的办法无啦？伊会感觉讲，伊的任务啊，他的任务好像没有做完。所以，当我看到这里的时候，牧师其实从上个礼拜看完，然后就看到这里的时候，我发现，不对哦。耶稣他的心情，他为什么会说倘若可行？绝对不是单单的人的那一种本质上，其他的方法，而且他软弱，我觉得没有那么简单。因为如果耶稣这么软弱，那我觉得好像否定了耶稣这个，对吗？好，所以我觉得反而应该是又更不一样的东西，好。所以我们继续看下去哈，第40节，好，但是我先讲一下39节的后半段，耶稣说：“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我觉得这里耶稣讲到了一个生命得胜哈，生命要得胜的秘诀啦。你的生命要得胜的秘诀，就是生命改变的秘诀。你的生命要改变的秘诀，就是不要照着你的意思，要照着谁的意思？天父上帝的意思，懂不懂？凡事都可行，你都可以去做什么事情？好，做你要做的事情，但是不都有益处？好，不要照着你的意思，要照着谁的意思？上帝的意思，最安全了，好，最受祝福了。好，第40节，来到门徒那里，见他们睡着了，就对彼得说：“怎么样？你们不能够跟我一同警醒片刻吗？”你今麦是安怎？你每当跟我警醒片刻吗？然后呢，总要警醒祷告，免得入了迷惑。再一次教导门徒，3个雅各、彼得、约翰
你们心灵固然愿意，但是肉体却软弱了。好，这里讲到一个我们人一定要这个叫做爱练刚啊，练什么刚？要做攻克己身啊，教身服我啦。圣经里面，那这回来我们一起来看哥林多前书第9章，我们往后看一样的地方哈。哥林多前书第9章，那个云姐学习翻圣经那个中南中学他们之前也都不会翻，其实可以翻试着。我们圣经的章节就是先翻章，先翻圣经卷，经卷确定了以后再翻章节之后，然后就换节，章数，然后后来换后面是节数，好，第9章27节我们来看第9章27节。来，我们先从26好了。26说什么？所以我奔跑不像无定向的，我斗拳不像打空气的。我是攻克己身，叫身服我。恐怕我传福音给别人，自己反被弃绝了。好，这里讲到我们每一个基督徒都是为了上帝，有没有？为了上帝在做福音的工作。可是呢，如果当你没有办法攻克己身，什么叫攻克己身？你没有办法自我管理自我控制所以牧师娘之前她时常会提醒我，牧师，你不要时常乱发脾气，你乱发脾气会让你自己陷入那个不好的状况。我后来想一想，真的就像保罗所说的，攻克己身，要叫身服我。什么叫叫身服我？你要让你的想法认为是好的，可是你的身体外在行为要跟你心里面所想的是怎么样一样叫做叫身服我了。恐怕我传福音给别人，叫自己反被弃绝了，才不会怎么样。你好像传福音给别人，可是实际上你根本就没有做到这样懂不懂？所以这种实际上这句话最常对什么？对传道人第一个借鉴的概念。所以牧师也要鼓励各位当我们要去传福音以前，我们的生命也要学习怎么做一个攻克己身的人。你们本身自己有很多的习惯，不管是坏习惯，有些东西是你知道，那个东西不见得是好的，但是你要懂得做好一个什么攻克己身、叫身服我的生命，才不会让你所传的福音怎么样，反而你自己你说你在传福音，可是实际上人家看你的生命是被弃绝的。是被谁弃绝？不是被人弃绝是被上帝所弃绝的。这样懂了吗？所以我们的生命是真正领受的福音，是真正要让你的行为、生命带来改变的。所以云杰来到教会好不好？发抖，好了，希望真正打从心里面去感受得到，然后帮助到你。所以呢，我们学习在我们的很多生命功课上要学习。我们再翻回来好，那第二次耶稣第二次42节26章42节，耶稣第二次又去祷告了。我父啊，这杯若不能离开我，必要我喝，就愿你的意旨成全。又来见到他们，睡着了因为他们的眼睛困倦，耶稣又离开他们去了。第三次祷告说的话还是与先前的一样，于是来到门徒那里，对他们说：现在你们仍然睡觉安歇吧。耶稣有没有很有怜悯的心有啦，你就忝就让你困其实像那像在讲其实有的信徒伊若来教会，伊若要困就好困无要紧。迄真正是无要紧牧师讲的是真正我讲的就是耶稣伊嘛是这种的心志。耶稣伊咧讲的讲，伊知影，伊讲好啦，无恁好好休困吧。时候到了，人子被卖在罪人手里了。起来，我们走吧。看卖我的人进了。我们从这里看到一个，其实我们从前面耶稣开始被背叛、出卖，到这里，
其实我告诉各位，耶稣他面对的是一个最痛苦的阶段。好咱想一下哦，耶稣他进入的是一个忧愁，感觉好像人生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进入忧愁的阶段，有没有？我们都有曾经进入过黑暗面，对不对？可是呢，我们会不会走向光明面？会不会？会不会？会不啦？嘛，咱看耶稣就知啊。耶稣有没有走向光明？有嘛？他有没有复活？有嘛？对不对？所以呢，当耶稣在单纯我们今天所看的客西马尼园，耶稣做什么事情让他的生命继续走下去？钟璇，大家都不要讲。钟璇，请你说，耶稣做什么事情让他继续走下去？祷告，懂了吗？我们每一个人都要经历这个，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忧愁。可能你在你的生命当中，你会发现，你对你的父母亲对你的期待，就好像耶稣在对我们的生命的期待一样。可是你做不好，但是不要放弃你自己。好，当咱伫厝里，当咱伫咱的信用生命内底，有可能你有做唔对代志，你也感觉你无合上帝的心意。但是我们要记得，我们的生命不要让自己是成为一个堕落的生命，不要让自己是一个放弃的生命，而是要让我们的生命要学习懂得透过祷告走向光明。所以我们知道耶稣，你有没有发现耶稣他在前面，他是心里面很焦急、很痛苦的，几乎要死啊！有没有发现38节，甚是忧伤，几乎要死啊！然后呢，后面不要照我的意思，照你的意思，快点因困去啊！你那警醒哦，要警醒祷告哦，免得入了迷惑哦。心里固然愿意，肉体却软弱呢。又继续祷告了。这个杯如果不能离开我，一定要我喝的话，我愿意你的旨意成全，我愿意做了。那个信心是越来越强啊！有没有看到他的生命是越来越强，信心是越来越强？所以我们知道，祷告不仅能够帮助人在忧愁、忧伤的阶段慢慢走出光明面。所以牧师现在我们大家圣经都放着看我这边从这个故事里面，你们看到3个部分，第一个8个门徒在另外一个地方，对不对？3个门徒跟着耶稣去到祷告的地方，然后耶稣去祷告了。你们觉得这3个位置，他们的生命状态是什么样的状态？前面我刚刚都没有讲到前面这8个门徒，你们觉得这8个门徒他们的心境是什么？耶稣，想要你无找我去啊？了解我意思吗？当然无大家安尼想啊，但是你有看吧？伫教会内面都有人会安尼想呢，对不？想了我不用算掉，想了我袂让去走，有无？所以我相信有啊，不可能没有啊。他们都是耶稣的门徒跟着耶稣走到了客西马尼园。为什么耶稣叫我们在这边呢？对不对？为什么耶稣又带了彼得、雅各、约翰呢？不可能没有啦，一定有啦。人的心境就是安尼嘛。所以我们要想这8个人他们的心境，如果是像牧师所刚刚讲的那样，是属于跌倒的生命对不对？还是他该做什么？我们从圣经里面，耶稣说什么？一开始他就说，对他们说什么？你们坐在这里，等我到那边去祷告。等我，有没有？等我，等候，懂了吗？所以，如果在人的心境里面，很多时候，当我们看到有人他上战场，跑到教会的前面，跑到服事的合场前面去做的时候，我们要去看到这些人他的生命。我们可以告诉他，等候，不要急。你预备好了吗？你装备的课程是什么？我们鼓励他，激励他，懂我意思吗？其实我们教会就是要类似这样的方式，去带领我们的肢体，就像耶稣带领着他的门徒一样。所以我们了解这8个人，我觉得有他很特别的地方。
那第二个阶段，我刚刚有讲，这8个人，接下来3个人，这3个人该做什么事？来，我们来思考一下，彼得、雅各、约翰。来，从刚刚我们所看的圣经节，耶稣他跟他们讲到一个很关键的动作，不是祷告。你们在这里等候啊，而我第一个是警醒嘛，对，第一个是等候嘛，对不对？那第二个是什么？警醒啊。当然你也可以祷告了，不是说不行，警醒，就是说，当我们在前线在做工的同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警醒我们的所行所为啊，警醒我做这重要的工作所以呢，有的人也将伊家己放在世间上，并不是我觉得，其实这3个部分特别是这个前面这8个门徒表现出了一个在教会里面，其实我牧师也得到一个非常大的启发是，其实不是每一个人都有恩赐能力可以服侍的。即便牧师在鼓励他说：“我们也可以做什么做什么。”其实我后来发现，其实他不用做什么，他时常保持微笑，时常保持那种像丢爱丢乐有没有？像某一些像淑芳姐啊，小淑芳，我们不用刻意要求他们做什么，不用。他们的心境，你就会感觉哇，好温暖，很喜乐，很有盼望。这种生命就是比我们在做工的人都还要不一样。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特别的生命。那今天牧师也接到一个我们之前的一个长老电话，然后他在询问我们的一位姐妹的电话。那其实牧师在那当中，我也跟他聊说，哎呀，关怀的情形怎么样？那当他又开始准备要提到以前的时候，牧师简单又再把它做一个结束句号，把他讲话把它做个句号的时候，感谢主，那个圣灵的工作让他懂得他的牧者，这个牧师所讲的，我觉得那个生命就已经进入在彼此肢体当中。那最后牧师也带着他祷告，那他就感谢牧师，然后在那过程当中非常开心。然后我告诉他说：“哪一次你改过嘞？唔通无去教会，不要没有去教会。”那他说没问题，也怎样？所以我觉得说，在我们的这个教会里面，其实每一个人的关怀我们彼此都要透过警醒。如果没有透过警醒，很多时候我们会忘记我们在做什么事情。好，那我们知道在我们的教会当中其实我们要学习每一个人，我们从这段圣经节我们学到什么功课第一个，牧师学到说，我们其实要像耶稣一样，为很多该做的事情，就好像我们最近教会因为某个部分的财务方面，我们特别有警觉，我们忧心，我们特别担忧的时候，我们其实要用心所以呢，弟兄姐妹有没有聚会？没有聚会，我们要不要忧心？我们猛然要不要？要。我们要忧心，为他的灵命祷告。云杰，这个礼拜天有没有来啊？有没有？礼拜天你有来吗？没有，没关系，你讲出来没有来。牧师其实很忧心，你知道吗？牧师礼拜天我去外面讲道，我就会看一下我们的监视器。我会看监视器，我会看一下那个谁没有来，因为牧师很担心你们。为什么会担心？就跟耶稣的担忧一样。其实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在教会里面，我们就像家人，就好像你的父母亲，你这爸母恁囝啦无回来，你会安怎？你也欢乐嘛。所以我们在这个家庭里面，我们会不会去注意到我们的弟兄姐妹没有来？所以我们要了解当我们没有回到上帝的面前，你不要觉得没关系，没有人知道其实很多人都为你担心，大家都很关心你，好，所以呢，在教会，如果我们的生命要不要做见证？不做见证要不要担心？要不要？其实也是要
为什么叫做不做见证要担心？不见证的意思叫做什么？意思你没有看到了，你领受上帝的恩典，你来教会，你就算看到了，你也不想讲。有人是这样嘛？大部分的人也都大部分是这样嘛？因为我们习惯不讲啊，懂我意思吗？我一定吼，你会思考一样代志吼。等我若摕到一个好康的物件，我会想要甲人讲无啦，会袂？会袂？你摕到好康的，你会想要甲人讲袂？啊，想到袂？主书嘛，对不？注意哦，他讲到一个重点哦，袂无要讲的是因为主书，为什么？为什么我们领受恩典，我们却不敢见证这是上帝的作为、恩典的赐福呢？了解我的意思吗？其实基督徒要时常做见证，因为做见证才能够让人看出我们的生命是真实的。我觉得做见证不是说牧师一定要你们要在很多人的面前要怎么样说什么，不是，而是在你的生活当中，会不会让人看出你这个人的生命见证？有自信，有担当，有信心，有盼望。好，所以我觉得我们要时常把心里面的话要试着去讲出来。好，还有我们要不要用爱心彼此服侍？我们要不要？如果教会没有用爱心彼此服侍，好，彼此在那边制造纷争啊，然后挑拨离间啊，你觉得上帝会不会忧心啊？会不会？会。好，所以牧师鼓励各位为什么牧师期待我们每一个人互相要招待，爱招呼啦？拜托各位一定爱招呼。你可能会歹势，你的个性安怎？不要紧，试着把你的心敞开，就像你把你的心敞开，让耶稣进入你的生命当中，来掌权你的生命。曾经有一个音乐家钢琴家他写到这个肖邦曾经跟这个李斯特也是这个匈牙利一个非常有名的钢琴师音乐家。那肖邦曾经跟李斯特讲，然后呢，李斯特又对这个我刚刚讲的这个钢琴家讲，他说这个肖邦的一首歌叫《升西小调的幻想曲》他说这首歌里面一切都非常的哀伤忧愁，但是呢，直到多么的忧伤悲愁，听完以后都很痛苦。可是呢，直到他向上帝说话，开始祷告之后，一切就突然间就安静了下来。这个故事很简单，可是它透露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其实我刚刚有讲到，爱人传福音，甚至人跟人之间，现在因为疫情关系，大家彼此保持安全距离。可是我们基督徒呢？我们的盼望要如何放在什么地方？要如何放在上帝所给我们的做见证的地方？现在疫情有没有？大家讲的都多可怕呢？可是我就时常在想一个问题：在这个疫情阶段，我要讲什么福音呢？我要怎么为主做见证呢？懂我意思吗？现在你们都有在看新闻，对不对？最近什么最有名啊？捐30亿的他在做什么见证？他在做一个真正台湾人的见证呢。我看到的是，我们基督徒有没有这种power，有没有这种热情？你讲黑熊神射手嘿，有。安尼对，因为神射手的迄个打靶训练你都唔知影曹兴诚他捐了30亿，训练国民兵政府兵叫做国军但是国民兵就是讲这国民，只要你是不分男女，只要你愿意去做训练，打仗的训练，真正打仗的时候，我们是可以为台湾，就像现在的乌克兰一样。所以其实这个讯息，偶尔牧师有些我会帮你们筛选。如果传给你们或在我们的群组，
你们有空的时候就把它拿出来看一下。啊？我不知道这部我都没了解。但是其实牧师不是在讲说我们真的去参战，而是说我们现在的基督徒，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生命都像在打仗一样，真的就在打仗，打属灵的胜仗嘛，对不对？如果我们连属灵的胜仗都打不赢，我们做什么基督徒？看什么圣经？圣经没有用的啦，你了解不？圣经有用，就像保罗他在做属灵的征战，不断去到不同的国家去传福音啊，这都是属灵的征战呢。所以呢，基督徒如果我们只是单纯关在门里，家己里欢欢喜喜安尼娱乐上帝迄无够哦，牧师要鼓励咱鼓励大家我们的教会要真正带出属灵的征战，就是每一个人能够做美好的见证，做美好的见证，跟你旁边的人讲，你要做美好的见证，我们都要做美好的见证人，不用担心，做见证一定会有遇到很多上帝要修剪的工作，修剪我们生命的工作。牧师时常出去在募款，讲到我们教会经历在募款的阶段，上帝给我们3个阶段：第一个，修剪自己生命的工作；第二个，彼此怎么样互助和睦的关系的工作；第三个，我们自然能够领受异象。所以，我们一个人要领受异象以前，每个人都要先做修剪的工作。所以求神帮助我们，那求神也帮助我们在每一次领受神的话语当中，能够经历更多的恩典。好，有没有什么需要代祷的？来祝福大家，今天非常高兴，那个玉欣还有云杰那下次你就约嘉伟那个机车不要弄啊，嘉伟来宾，袂歹但是下次你就鼓励他一起来跟我一起读经领受神的话语。好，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我们一起来开口祷告。我们学习操练祷告，祷告为什么事情祷告？为我们今天我们所领受到的，求神给我们等候的心智，求神让我们怎么样警醒祷告，求神让我们有什么，让我们有这个属灵征战的能力，为主做见证的能力。我们很少我们时常祷告都是目标性的啦，但是我们比较少为我们自己的灵命，特别这个部分都是属于灵命操练的工作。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为你自己来祷告，也为教会来祷告。主耶稣，谢谢你，我们恳求神，你的灵充满我们的心，帮助我们，让我们在属灵的操练里面，能够见证神你恩典的作为。主啊，当我们看见耶稣为门徒、为世上的人的生命忧心挂虑的时候，我们更乐意的愿意将我们的生命能够学习在警醒祷告里面来向主诉说。主啊，恳求你的灵充满在我们生命里面，帮助我们的生命能够走在神的心意道路上。主啊，谢谢你，我们再次在你的面前愿意来领受这份恩典跟意象，也求主你带领你的教会，让我们的教会能够成为传福音、做见证，能够在众人的面前做彼此肢体互相带到、彼此相爱的教会。谢谢你再次将今天晚上每一个人的生命的领受来献上我们的恳求，愿主你的灵充满我们的心。感谢主，祷告奉主的名来求，阿们。谢主。是，谢谢你。是，是的，是的，谢谢。Amen, Amen, Amen。谢谢你。阿门。阿门，阿门，阿门。谢谢主。阿门。天父上帝，我们向你献上感谢，因为你听阮，因为你顾守阮，因为你知阮生命中的欠缺甲需要，通过耶稣基督，
通过你所听的囝儿，通过耶稣基督救恩、圣洁的救恩，互阮的生命会当得到主你的欢喜。但总是阮的生命往往袂晓得伫警醒、听候的祈祷的中间来领受上帝你的心意。天父上帝，我们向主你求，愿主你的灵充满在你的教会的子民，让我们学习更多的祷告，让我们在遇到生活忧愁挂虑的时候，我们透过祷告能够更多的带来生命的盼望跟能力。我们恳求神，也让我们恳求圣灵，恳求圣灵再次进到我们的生命当中，让我们能够为主做美好的见证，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带来更大的改变。因为我们的生命要成为神你所塑造的器皿，因为在我们生命里面有耶稣基督的恩典跟祝福。谢谢主，我们也再次将我们当中的新朋友玉欣，还有云杰，还有每一位所领受的这些年轻朋友，愿神赐福他们在求学的过程当中，透过你的话语能够得着生命的智慧，因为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愿主你保守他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让他们的生命能够学习从你的话语里面得着生命的功课。谢谢主，也请求神带领我们的教会能够成为一个传福音、为主你做美好见证的教会，能够成为更多灵魂需要得救，能够在这个地方一起经历神的教会。我们谢谢主，再次将我们回去的脚步献上我们的恳求，愿主你为我们开道路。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们。好，谢谢各位大家，我们今天聚会到这边。